KOL 的管理软件要不要了解一下？而且是免费的。竟然还有很多达人 BD 团队是在用 Excel 做管理，这都是一种很原始的状态。Excel 就算是能协同编辑，但还是少了很多功能。这个免费的光年 KOL 管理软件就解决了很多问题，比如电商团队一般都不止一个人在找达人，这就需要平均分配 KOL 资源给团队成员，而且还要他们在限定的时间里有行动，如果没有行动，系统就自动把资源给其他人。这个软件会限定每个人最多能管理多少 KOL， 并可以自定义每个 KOL 的状态，是已经联系上，还是已经寄出样品，或者是已经在拍摄视频。对一个 KOL 的全流程状态都有记录。还有，一般公司的 KOL 资源都比较少，需要手动拿到很多的 KOL 联系方式。这个工具可以帮你去精选联盟和星图上去自动化、批量化的获取资源。这里有一个自动爬取 KOL 并自动发邀约的功能，每次邀约的内容都还是个性化的，还可以帮你管理公司寄出的样品。当 KOL 收到了样品以后，可以像某宝的物流订单一样，告诉你已经签收了，这样就可以及时去提醒 KOL 拍摄视频。总之，如果是超过2个人的商务 BD 团队，推荐都使用它，评论区有网址。